沿着往山林溪的公路上，随着蜿蜒的山谷穿梭在林中。打开窗户，轻柔的白雾飘进车内，越往溪头走，感受越深。名山森林会馆就位于台大实验林的入口处，很难想象这里有这样一座被山岚围绕的度假空间。四周树木参天，除了风吹过山林的声响，这里就只有鸟语。放眼就是远处沉浸在云雾中的高山，7000多平依山而建的住宿大楼，在平均16度的气候下，在名山可以尽情拥抱自然，找个山林小径，坐着就可以忘记忧愁。名山的用心不仅仅是硬体设施的创意，更打造出美食山中传奇。因为名山坚信，度假不仅是心灵沉淀，透过美食的感官享受，更能够释放身心灵的束缚。青山食堂顶级大厨结合南投山中特有食材，开发出令人惊艳的料理。太多的饕客臣服在这里的手艺。你能想象坐在落地窗前，飞瀑及芬多精用餐的气氛吗？一只只彩蝶即将振翅飞入山林中，滋补强身的山药与芦笋等养生食材，浸泡在和风淡淡的酸甜滋味中。名山用这道前菜开胃，虏获了食客的心。有人说，清蒸是对食材的最高礼遇，不仅可以提出鲜美，更能够展现厨艺。名山端出的这道清蒸鳟鱼已经是屹立不摇的招牌。鳟鱼对生长环境苛刻，只能在 pH 6.5到7的冷泉中生存，有鱼中贵族称号。名山的活鱼就养在山谷中，也让食客看见悠游姿态。泰式酱汁配上鲜鱼，怎不叫人难忘？哇，来这边这心情特别好。怎么说？那就空气好啊，那服务又很好啊，对，很好，不是不错，亲和力真的很棒。现在人吃饭就是不价位数嘛，那他这里几乎都有做到了，而且它是主要是清淡，就比较像偏食在轻食主义那一，要接近轻食，心情超好的，所以我们会连续来了第三年。对对，来这里就心情就很好。对，它的味道就是比较新鲜，然后比较不会油腻，你看都没什么油。对对对，就比较不油不腻这样子。对。来这边算度假，就放松自己啊，所以来这边今天用这一餐觉得蛮美好的，因为在台北吃饭有点可能脚步比较快吧，所以就蛮紧张的啊。来这边就可以轻轻松松的放松自己。餐桌上端出的东坡肉，肥瘦比例完美，最后淋上8个钟头熬煮的浓郁高汤，看似油亮的猪肉，入口之后弹牙不腻。名山将这道杭州名菜发挥得淋漓尽致。入谷山间的苋菜山芹菜遇上了香脆的甘笋，这道名山大厨看似简单的热炒，却让许多人一再光顾，就为了这爽脆的口感以及山下吃不到的甘甜。一道菜的研发跟让送到客人的口中，我们常说三哇，一看到这个菜色，哇，这么漂亮啊！然后一闻到它的香味，哇，好香！然后吃到口里的那种入口的感觉，我们常说什么，不管是不油不腻，或者说入口即化，或
那种第三化出来的时候，我想这道菜是成功，但是不要去刻意说要营造说我为了发明一道菜色，我刻意的让它好像哗众取宠，或我想这是我们名山从厨房一直到我们的最高这个主事者，我们的总经理就是一直朝这方面在努力，在经营，然后在构思。偶然的一阵雨让溪头更美。名山超过20栋的森林别墅，配合着童话主题，这又是名山森林会馆诱人的另一项特色。人到一个程度之后，都想要回归自然了哈。那溪头这个点是属于非常我们台湾一个相当稀有的一个森林保育的一个地点。那除了说我们对于这些树木、林相，还有一些动植物的保护，我们特别的用心之外呢，然后我们更开发了我们像别墅，我们有童话森林的别墅区，让很多的大朋友、小朋友到溪头来玩的时候，能够看到像童话般梦境一样的画面哦。那相信是我们这个是我们最大的一个卖点。在山林间探索着，终日围绕的芬多精。谁说幸福难找？美食、宁静，更有以客为尊的态度。名山精心打造的氛围，这就是幸福。